这是21个人类脑中的逻辑谬误，它会导致我们赚钱、消费、社交等等人生的方方面面做错误决策，是我们生活不如意的原因。看视频之前，你甚至不知道它们的存在，然后一直都在这些陷阱里走不出来。视频内容来自这本非常著名的《思考快与慢》，我会分享这些逻辑谬误的应对方法，同样也可以利用它们。1、认知失调。狐狸定定地瞅着这些葡萄，他试了一次，太高了，够不到，又试了一次，还是没够着，第3次跳起来，砰的摔地上，还是没摘到葡萄。他起来拍拍屁股说：哎呀，我真无所谓，那葡萄还没熟呢，酸葡萄谁爱吃啊？这是伊索寓言里的故事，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就是从这儿来的。认知失调指的是当现实跟期望的不一样，这种欲求不得就会让我们难受，这时候大脑就会调整认知，把问题做有利于自己的合理化解释，因为这样可以减轻挫败感。有人面试失败，他不推理成功的人做对了什么，而是说这工作也就一般，我要找更好的，或者是这面试官不公平。大家都说有钱人无奸不商，为富不仁，但他们也都想变得有钱。我们可以一直都做聪明的狐狸，但那样永远得不到渴望的葡萄。如果你跟有利于自己的合理化解释自洽了，那这种失调的认知会阻止我们研究事物的构成要件，不研究就做不到，做不到又会认知失调，恶性循环。想想他为什么比你富有？他谄媚，他不诚实，有没有可能他只是在供需关系中价值比较高呢？你有去客观的分析吗？那怎么避免认知失调？在所有想要但没得到的时候，问自己2个问题：我是不是在找借口来解释我的失败？再问自己，做到这件事的构成要件是什么？前者可以避免认知失调，后者思考做成的路径。2、锚定效应。锚点它本身是一个工具，我们描述一件事儿，加上锚点，别人就更容易理解。比如你跟别人形容俄罗斯的人口，它比中国人口少于70亿，这俩就是锚点。锚点可以让我们对被锚的事物更有概念，但锚定效应可太不好了，它指的是人在做判断或者决策的时候，会不自觉地受最开始接触的信息的影响。最开始的信息就是锚点，然后会以这个锚点为基准调整后续的判断。比如销售或者谈判人员会专门利用锚定效应对付我们，卖车的会先给你一个高报价，你砍来砍去，最后的价格你会觉得很划算，更容易下单。星巴克放在那儿的22块钱一瓶的矿泉水，是为了让你认为矿泉水的22了，那30的咖啡也不贵，从而更容易消费。锚定效应会带来不理智的决策，那怎么对治锚定效应呢？1、做决定之前问问自己是不是被锚定效应影响了，看见它就在它之外了。2、在任何消费或者是谈判之前，根据现实情况主动给自己设定锚点，告诉自己我就想花这么多，它对我来说就值这么多。锚定效应还可以利用，比如说我想卖我的书，我可以说想学认知可以买我的课1999，或者是只花35买我的书，里面内容差不多。你说你面对这种情况会怎么选？或者是我想让你看我的视频，我可以说这条视频包含21个逻辑谬误，看完它就相当于看完这本书的95%以上的内容了。再比如想让别人给你买100块钱的东西，那就先带他去看看500块钱的东西。3、光环效应。你觉得这俩人怎么样？张三他聪明、勤劳、冲动、固执、爱嫉妒；李四他很爱嫉妒，他冲动、固执、勤劳、聪明。如果你跟大多数人一样对张三的评价比对李四的评价高，那你就陷入到了光环效应，因为对这2个人的描述是完全一样的。光环效应指的是接触信息时顺序很重要，第一条信息权重更大，我们会根据第一条信息构建人事物的情况或者是故事。比如张三挺好的，冲动固执啥的，那谁没点毛病啊？李四就不太行，再聪明勤劳，他爱嫉妒爱冲动，这人不行。初始信息会影响我们对事物全貌的看法。第一次和人约会，对方表现得挺好的，就算他后来做了一些负面的事儿，你还是会觉得他整体不错。很多人会觉得进口车质量就是好，国产就是差点意思，不评价他们谁好谁坏，只是大多数人都不会想去从用料、装配、测试结果等等方面去客观的研究。很多研究表明，外表好、气质佳的人会自动被认为更诚实、更聪明。一个学生写了2篇作文，如果第一篇是高分，那第2篇会得到比真实情况更高的分数。我们可以放着光环效应不管，但光环效应导致的后果需要我们自己买单。我们会在识人、社交、消费等等生活的方方面面做错误的决策，导致我们得不到想要的结果。因为光环效应带来的看法它本身就是扭曲的，应对方式也很简单。比如作者丹尼尔·卡尼曼就建议开会的时候提前收集大家对议程的看法，避免第一批说话的人被赋予太多权重，尤其是避免老板先说话。其实避免光环效应就一个原则，当我们对人事物下判断的时候，记住自己正在通过有限信息幻想出结论，提醒自己要客观。
4. 赌徒谬误，抛这枚硬币3次都是正面，这时候让你给下一次结果下赌注，你会怎么选？是会偏向反面呢，还是正面？大多数人都会选反面，因为都连续3次正面了，那下次怎么也得是反面了吧？其实正反的概率是一样的，人脑会虚幻出一种叫做平衡的假象，追求平衡，这个就是赌徒谬误。考试5道题，你做出来的答案都是C，你会不会觉得有的题做错了？芝加哥大学有一项调查，庇护法官如果刚批准了前2个人的申请，那批准下一个寻求庇护人的概率就会下降19%。那避免赌徒谬误的方法就是做决定的时候提醒自己，发生任何情况的概率都是相同的，别被之前的情况左右。当然，这时候聪明的你肯定也发现了，赌徒谬误也可以利用，比如说找人办事儿，前2个人给否了，那作为第3个的你就更容易办成。5. 对比效应，8000块钱的真皮座椅你可能会觉得贵，但如果你买的是60万的车，8000块钱加装真皮座椅你可能就觉得没那么贵了。研究表明，人们会多走10分钟为了节省10块钱饭钱，但几乎没有人为了买1000块钱衣服优惠10块而多走10分钟。当一样东西旁边放着比它更丑、更小、更便宜的东西的时候，我们会觉得这样东西比它单独出现的时候更好看、更大和更贵。但其实那样东西它没变化，节省的10块钱和加装座椅的8000块钱自始至终也没变化，所以在选择的时候要问问自己有没有被对比效应影响。6. 确认偏差，指的是我们对一个事物有一个看法之后，就会寻找能佐证这个看法的证据，这进一步就加强了当初的看法，然后往复循环，我们会自动过滤掉不支持我们当初看法的证据，这就是确认偏差。什么是理性的思考呢？假设或者提出问题，再收集各类证据，最后验证这个假设，这个才是对的流程。但我们不喜欢知道，也不愿意相信自己犯了错，我们不会去理性的验证，而是拼命找证据证明自己当初的判断是正确的。赚钱、社交、生活，我们可以永远正确，但那就要承担得不到的结果。确认偏差让我们一生离想要的东西都越来越远，因为我们根本不会想着理性的考证。尤其是现在的信息平台、视频平台，我总说这些软件不要刷着用，要搜着用，因为内容会根据喜好推送，所以我们会一直待在信息茧房里，刷不到自己不喜欢和不愿意相信的内容，这会让我们的确认偏差越来越强。而搜着用这个动作本身就是带着考证的目的的，这会让我们离确认偏差越来越远，离现实越来越近。几百张图片甚至几百条视频真的能证明某品牌车主有问题吗？生活中遇到某品牌汽车违章就能证明车主画像吗？其实我们的样本量不足以做出理性的判断，我们应该做的是统计所有或者是一定范围内所有违章违停车辆的品牌信息，然后再去做统计，这样才有个判断的事实基础。我不是某品牌车主，但这样最起码比较公平，更靠近现实和真相。所以要想避免确认偏差，第一要问问自己有没有陷入到确认偏差中，然后从多渠道搜集信息，用演绎法的逻辑做判断。7. 蔡格尼克效应，人们总是能记住自己没完成的任务，很容易忘记自己已经完成的任务，所以我们每天焦虑失眠，没做完的事儿成天在脑子里面乱晃。实验证明，克服这种焦虑有一个非常简单的方式，就是把完成任务的计划写下来，就算你没完成，只要是写下来就能让自己安心很多。避免焦虑，从执行计划写下来开始。8. 选择悖论，科学家在超市做了2个实验，第一个实验准备了24种不同类型的果酱供客户选择，可以随便的试吃和用优惠的价购买。第2个实验只有6种不同类型的果酱供顾客选择，同样可以随便试吃和用优惠价购买。结果第一个实验吸引了60%的顾客停留，但最后只有3%的顾客买了果酱。第2个实验只吸引了40%的顾客停留，但是却有30%的顾客买了果酱。选择悖论说的是，当选项数超过某个阈值，就会导致我们内心麻木和决策疲劳，最终容易放弃选择，或者是选不到真正的优质选项。无论是找工作、找对象还是消费，任何生命中的决策场景，只有少量选择的时候，人们更容易权衡利弊，而且不管是最后选哪个都会比较满意。但是当选择一多，权衡就会觉得麻烦费劲，干脆就不要了，或者是草草做选择。而且即使我们做完决定，其他选项的机会成本也会让我们对最后的选项没那么满意。找对象、找工作、消费都是如此。现在我们看到选择悖论了，就知道自己会被影响，察觉到选择悖论
论对自己的影响，就更能有耐心的做最优的选择。9. 聚光灯效应。上台的时候说错句话，一个小失误会认为大家都在嘲笑自己；上班迟到10分钟会觉得大家都在心里评判自己；开会的时候说错一句话会认为领导同事觉得自己不行。其实我们的行为在别人眼里没有那么重要，我们高估了自己对别人的影响。正是这种压力会导致我们操作越来越变形，影响整件事情的发展。所以以后遇到事儿就跟自己说，谁不犯错呢？我在别人心里没那么重要。视频时长原因，我只介绍了一半的逻辑谬误，剩下的内容下期视频再做。